大家好，今儿呢，咱们做个四体八叉的凳子。做四体八叉凳子呢，我把这个料啊事先刮出来了，刮完之后呢，把馅儿画出来了。馅儿画出来了，好像网站里头好几个人还在 QQ 群说嘛呢？说新郎说你这个，拍的都没事，就是说嘛画线儿看不见。说我不是说这个东西，我既然传视频了，我没必要说什么留什么一手嘛的，真的没嘛必要。但是做这个四体八叉凳子呢，好像你技术不好啊，还真不准做得了。嘛意思呢？这个东西啊，你最起码得有了一点啊，基本功，你对这个东西有点了解了，你才能看出来我这个线儿是怎么画的。如果说你就是个门外汉，你根本对这玩意儿一点不懂，上来你就画四体八叉的线，好像我一颗线一颗线的画，哪怕这个线，比如说我这个凳子画了半个小时，你就一颗线一颗线画，好像你未必看得懂。我没别的意思，就说这意思嘛意思呢？想做这种东西哈，有句话原先说了嘛呢，就说嘛呢，能做四体八叉呀，走遍天下都不怕，在木匠行里这么说。但是说的虽然说有点厉害，但是这个四体八叉，说真的真得要吃功夫，这个活不是那么好干的，这是第一个。第二来说呢，你看网上好些个这个发的这个四体八叉，它是个半套活的，嘛意思呢？这个东西是这样裂开，就是那么一颗秤子，一边一个。这个半套活的秤，这个和整套活的秤，这个活可是不一样，那要差老了。意思不是说我说的这个做这个整套活的，就比半套活的，好像说这个难度大多少。平心说，确确实实比那难度相信得大1倍。你就看那一个凳子，就这一个凳子，搁上一颗秤子，和搁上两个，这边再搁上一个秤子。要拿木匠的技术来讲，好像那真是，好像就得说3级工跟6级工的区别。你加了这2颗秤子，看看这样，它是1颗秤子。你这1颗秤子这个活，你做出来，一般的情况下。好像比方说的话，就按原先木工考级来说，就说你这1颗秤子，好像你能考个3级工。你这边上再搁一个长的，就说这边再搁一颗秤子，好像这个好像就得5级工。意思是嘛意思呢？这个东西要求的尺寸呢，算法，一面的活怎么都能救活，知道吗？这个两面的活，真的不能半点马虎。你要有半点马虎，这个东西是4圈全漏的。你全漏的，你有一点歇不严，它就在那陷着，那这陷着就在那叫人看着不好看。你再经过502或者是这种锯末堵啊，那个东西是不一样的。502锯末堵出来那个东西是虚的，这个东西要写严实的。所以说呢，我做这个料呢是这种硬号的那个菲律宾，这种料啊也不算软乎。对吧？也分的头也老重了。就说嘛呢，这个东西，你说我画的线呢，跟大伙教了一下子，我这个是用那个H 级的，就这个笔啊是特别硬的那种。你看我刚刚找了一个，就什么呢？你看啊，这是 H 的，我使用这笔啊，一般画这线有4H、6H 的，这个笔啊画出来的线儿，拉近点看看。特别细，这个东西如果拿粗笔画，好像好活做好活的少。嘛意思呢？你这个道本身老粗，你这个锯下时候是靠上了靠下了，或者是你把它正拉了，不太准。你看我这线上画的都特别细，所以说你特别细，这个铅笔啊又是这种色儿，你铅笔又是这种色儿，你没有办法把它这个都看得特别清楚。我说嘛呢？你说。你既然做了，你就没必要的说，我既然把这个视频传的有空乎了，就没必要说那么留一块。但是我不留，我全拽出来，好像你要手工不好，好像你也看不懂。
对吧？如果说这个人已经说做过了一叉的，或者是做过了别的东西了，你做过了方的了，好像你在看我画这个，好像我拉锯一看你就全明白了，并不是这里有别的。你比如说，你看我那么一拉水，看到吗？就一看这个坡，就知道这活已经是嘛程度。木匠这里头，那不能说是个悟性也好，怎么着好，你自己得知道这个怎么回事。今儿呢，我自己想了个办法，我说嘛呢，我呀，找了一个这种笔的，这种笔特别粗，对吧？我看看我还有这种木工铅笔的，这种粗的，我刮一块木头，我给大伙儿在这儿画一个腿儿。这个木头是个白色的，我给大伙儿在这儿画个腿儿，就跟这个不一样。你这个你有时候你真看不出线来，因为摄像机它有个局限性的。你要是特别大了，你说一道一道的，这个东西一画，你画了半天。我呢拿这块木头，好歹刮一下，做一个水儿，不是做一个水儿，我把线画了，我也不带上照眼，我也不冒玩，对吧？我把这线画了，画完之后就这么一块木头，咱刮出来。所以说呢，一会儿呢，咱得教的这个秤子。好些人问我这个秤子怎么算，你说这个秤子怎么算？我怎么说呢？我就告诉你，这个秤子是我怎么算回来的，好吧？咱现在啊，哪季啊我都刮木头，这个刮木头天天刮又上视频呢，呀说乱七八糟，它麻烦是吧？我再刮一块，咱今儿就为了这个做这四腿八叉凳子，咱刮一块，看看这个尺怎么画，因为它这个是个白色的，我这俩笔呀，咱看看哪个粗。哪个粗呢？咱画个粗的，要么我就拿着大红笔也行，咱把那线画一下，让大伙知道知道。咱把这个料呢，咱先刮一下，对吧？我事先想把它刮完了，就省点功夫。但是呢，好像你哪集啊？你要说不刮点料，好像这个这里就是有多大的毛病。其实呢，好像这个东西，这个木头啊有点潮。嘛叫有点潮呢，就是有干，是吧？你看出来这花，就跟火腿条似的。咱不管它干不干，咱不管它干不干，咱就是为了要这块木头这个色儿白的。它白的呢，这个料呢，刮这个的料啊，你必须得规矩。如果说你刮不规矩啊，好像这个活做不好。但是我这个呢，不是为了刮的特别规矩，就是为了你画线时候好绞上圈儿。要不你不太方，它绞不上圈儿。这料都挖得很。这差不多，咱把它刮成一个跟咱的腿是差不多的。这个没有去绝对的尺寸，差不多就尽量把这把木头刮白了。那就刮白了呢，这木头本身是白色的，这个刮白了就是为了让抗线。不是你这个料要刮不正了，它不好绞圈儿。料呢，那大个旗刮成这样。刮完了之后呢，我拿这火尺啊，画这线儿。画这线儿呢，把这拿。咱讲的这个凳子。这个凳子说嘛呢？我再给你告一下这个线儿，我这个尺，这个角度是怎么来的？你看一下啊，
这上实质上我已经画了一下了。咱拿这个芯儿，还有这凳子拿这芯儿，咱得重找一下这个角度怎么画的，对吧？咱先拿一个粗笔，这种笔我看看哪个粗啊？咱先画一个，我告诉你面儿，这个像好像。这个笔粗，把这个镜头拉近，看那个大线了吗？对吧？你要木匠做活要做那么大的线，那干脆就别做了，它不准了。我主要是为了教我这个尺大活怎么来的。我所说的1寸差1分半，差2分是指这个寸。好像我打干活那天呢，这种尺我说良心话，我也不怎么用了，但是它不准。你要是玩寸的，这尺应该一点问题都没有。你看啊，咱就说现在最流行的，也不能说流行吧，就说1寸差2分。这个要按正理说，这个活是怎么算的？是在搁在这块1寸，对吧？在这块画完了啊，我画深点啊，得62分了，这个斜度就是。但是你这个东西啊，是越短，放出来的尺是越不准的。为嘛呢？它短呢？你短了它就不准。这个东西咱量着看看呢，这个有多长？你看这个吧，这块料是正好啊，是7寸啊，咱也不知道大的小你赶的吧，正好是7寸。咱说嘛呢？咱来个6寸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看了6寸，咱在6寸这块画一个，就是这个角度要在这拉，对吧？这个在这呢，咱在这块画一个跟它是个平行的。要拿正理呢，你就拿方尺；如果这个角方，你就方这一下，对吧？这是一个尺寸，这铅笔相当粗了，可应该你们能看见，对吧？完了之后呢，这是个6寸，但是我数学绝对不好啊，但是我这个东西我能画，你看吧，6寸，6寸呢，你1寸上来炸2分，等于炸了多少呢？炸了6寸的是炸了1寸2。对吧？你看吧，这是1寸，1寸1，1寸2。你看吧，我给你画个1寸2，因为这个东西确实你是没法看出来，这是1寸2，啊，1寸2呢，你画完了之后，这1寸2呢，完了之后啊，把这个，我再找个尺，拿这个，看了，从这个角度勾在这个角上，这就是这个凳子的角度。这是大伙所说的1寸差2分吧，就是这个角度，这是这个角度，这个角度呢，你要是1寸差2分的角度做这个凳子哈，1寸差2分，如果是大凳子好像大点，这个中不溜凳子呢，你有差1寸差1分有，这个东西你甭管差它几分。就是你乐意喜欢大差的，你就可以做大差；乐意喜欢的都是一种做法，不是说这个人呢能做差2分的就不能做差3分，都是一种做法。看到这个角度，我这个凳子画的角度呢，一会儿我给大伙教的是什么？这个凳子画的这个角度啊，是1寸差1分8，或者1分9，在这个之间里的差2分的做这种凳子好像就有点大了。要是人家喜欢大的，你差2分、差2分都正好。这个东西我要叫我看好像大点，就是这个尺啊，就是这个角度，看到吗？我这个肯定要比这个小一点，你看看，咱一贴，看到吗？就这角度，这个角度呢，这是1寸差2分的。你把这方尺拧活了，上来一扒，跟那线对直了，这个活你走进前边它也不会有错的。但是不是说你把尺对好了，好像你这活就能做好了，并不是这还好些事儿。你看了这差多少？我这差没有那么大。看，这是差2分的，所以我教的呢，这个东西就是这个活，咱那教的嘛呢？是教了一下这个秤子。人家说了，这个秤子，你说你怎么算出来的？我再跟二老说哈，这是一个面的钟，这是比方说的话，这是一个腿子的这个芯儿，这是这个不是这个面的芯儿，你从这哈反过来。完了之后呢，你量这高哪儿，这个斜度完了之后，你1寸，这么样1寸、1寸、2寸、3寸，
完事儿，你比如说3寸，你这个秤子到手跟前3寸就不用研究，一边炸6分，这3寸你就6分，这么炸6分，从这中钢这么炸6分，这么炸6分，这个东西你心里天边都正好，对吧？如果说你要是1寸差1分半的，你这么炸1分半，等于你要比如说画5寸，5寸呢你就差7.5，好像你就这样从那中一找上面一翻，这是个中。你量好了高呢，从这块，这是个面宽，一边再炸出多少，一画8字，这个8字就是这个斜度，就正好了。谁知道我教的清没教的清吧？好像要是干木匠，要是这几句话都能听懂了，好像也真是不是太容易。当时我学这活的时候也是挺费劲，不管谁学这活，这个活还再说一遍，说嘛呢？说这个水儿、眼儿。这个尺度、这个角度，或者是这个水的位置，你全懂，你也会画图，对吧？但是你会画，把这线会画了，不等于你会做。不是说你这个水毛这个东西，你看这里的水，这里的水，你都懂，但是都懂你未必做出来。首先的前提，你要是玩手工，你的锯你得拉直了，膀子你得老正了。对吧？你都懂，你给你锯你拉不直，等于这屁用没有。我的意思没别的意思，就是嘛呢，这个角度我把这尺给交代完了，是吧？完了之后呢，这个呢，这个腿子，看这里的烂线，多。其实啊，我就是为了拍个视频。要如果不拍视频，我的线比这少得多，就那么几颗线，4个腿子，对吧？4个拉秤。也就这几颗线，这有多少线？你看我这有多少线？但是你把这几个线倒明了，确实也不是那么省事儿，对吧？你要是会做的，咱只当没说。咱呢，我把这块料刮出来了，咱先说说吧。这块料，就只当是这个腿儿，明白吗？这个腿儿的线，你说你那么细不好看，咱就只当是这个腿儿。我把这个线呢，给这腿儿大伙画一下，看看这东西怎么画，好吧？这个尺不是这2分的，这个尺是跟我这个凳子角度一样，1分8、9的，1分7、8的，对吧？我就画这个，咱先画面顶上这颗，这个线粗啊，好画，看了吗？我先画一下，我告诉你这个东西怎么教的，对吧？这是一个这样啊，咱把它画粗的，它不就好能看见了那活儿。你说木匠要是这么样画线，好像这个活真的谁做也不能要，对吧？啊，大伙看了吗？这是我用特别粗的笔画这种线。你先看看这个线，这是一个4条8叉的这个角上的一个线，这是必定是这样画的。好像你错了法，好像你就解决不了了。看了吗？这是个2导的线，角圈，这么长那坡，这么长那坡，这么长那坡，就是看了，这个线的4角必须要角圈的。如果说这个线你在这错了头，好像这个东西你就落完膀子，你也写不严，对吧？意思就是这个意思啊。这是个面顶的线，这是个顶的。这个东西的窍门是哪一角？你看了，这个东西是转了一圈的，这个哪一角永远是外边，这个奶的这个角永远是外边，高的角永远是在那面的里头了。如果说这块料要是画这个活，用的料的方法就不对。嘛就不对了？你看这有一个枪线，当然了，我换个帽子我就不把它刮枪了。这个枪线必须要吞在里头去，你绝对不能给它露到外头。在这种活画出来的线，如果说当然我是没精切，如果说这个师傅看见了，好像你这活就是个大缺陷。你把好面搁在里头，把破面搁在外头。你看这2面多好，对吧？我就提醒大伙画一下，教能画。完了之后呢，咱说这个横拉，这个横拉这个秤子，看到吗？是这样的个东西。你看了，我在这儿再画一道，这个是个横拉秤子啊，咱也别管宽短了，对吧？这个横拉秤子看跟这个角度是顺着的，那是必须的。错了你就甭想做了啊！完了之后呢，这么拿方式勾它一下，因为这个线怎么画也是
不算太准呐、就是问题嘛，它那么粗，你画不准啊。这个凳子看到吗？就是这样的，这是个外边，这个东西是斜的，这个角还是向下打，看到吗？这是角，这里头你比如说你现在出个水，你来这里头出个水的话，在这儿加一转圈，对吧？这样你是来个4分的、3分的也好，对吧？这也不用勒着，就是在这，看到吗？这就是一个水儿。这个东西的角度，这种画法就是这样的。你拿刀一打眼儿，顺着斜度一打，好像这个腿子就完了。这个腿子因为这是我说的这个活，这是个半套活的。应该呢，你还要做整套活呢，是这边还有一个，啊。咱就是为了让它特别粗。我这些年还真是没有那么画过线，就是为了让大伙儿咱看明白了这个线到底是怎么画的。啊，大伙儿看了吗？这是一个外边，就是这样的对着这个线，这面还有一颗秤子，这个秤子名号这样，咱也是做那么大哈，这样画一下，对吧？再做个大水啊。这个东西是打在这面的方向的，那个是打在这面的方向的，对吧？所以说这个东西看了吗？就是这样，你给它打，把腿儿按着这个角度盘一下，对吧？这个腿儿怎么盘呢？你就怎么盘一下，跟这个脚一样的盘下来，这就是一个完整的腿。我画这个比你想看这个强，这个你能看见吗？其实我这线一根都不缺了。你就是把镜头拉大了，它这种破逼破色儿啊，它就是没法看，对不对？你说你画粗了，这活做完了，你给人交代不了。你说你画啊，跟你说你画细了吧，看不见。我就拿这个东西，这个东西就是一个完整的一个水儿。记住了，这个东西要打对儿，这个角和那个对方那个角是一块料，是一模一样的。反了，你把这块料要搁在那个腿上。好像就叫做一穗儿的，木工在这里头做一穗儿的，现学活人，好像我说话说的有点大了吧？好像10个里最少我估计得有3到4个，他是做一穗儿的，必须不能做一穗儿，一穗儿的那个东西就费俩腿子，是吧？所以说，咱把这个交代了，等于这块木头呢。也就没用了，有嘛用了，对吧？这就没有用的东西。咱不是说拿这块木头做活为了，现在这一养，这块木头就完了。一会儿卸活，当来打木就行了。八字我也教的了，横着这个秤子我也教的了，这个腿子怎么画我也教的了。咱再教的这个面儿，这个面儿做时候仔细看啊，这个面儿是有角度的。当然，这个线我是诚心的给描粗了点了，你看啊。这个呢是上外扎的，为嘛叫4腿8扎呢？这个是上外扎，因为我这个东西哈，拿勒子勒完了，你看了吗？我也看不见。你想想，这个木头净顺着这小纹了，对吧？你说你拿勒子勒出来，它就有那么个小细道，我也看不见。我为嘛要拿凿子剁俩口，对吧？我为嘛要拿凿子剁俩口？一会儿啊，我好看着着眼儿。我自己都看不见，就是嘛呢？当然了，岁数大了，你跟年轻的眼神儿它没法比。但是这个东西这样定一下，这个面要做出来的是个嘛活的？是个梅花水的，是个双水不进。嘛叫双水呢？这个双水，这个水是大进小出。嘛叫一头大的进去，从这边出来；这头大的进去，从那边出来。这种水呢，应该还是挺合理的。这种水应该来说相当结实的一种水，对吧？我呢，这就是把那个面儿尺寸，这个面儿当初画的时候哈，叫我说根本就不要量尺，不用量尺寸，你就直接画，所有的是在这秤子和腿上找。这个东西什么劲儿宽点拿宽点，只要你比例看的合适，就行了。这个呢我画完了，咱再说打这个梅花水的这个东西，这个打的梅花水是必须先打上头的，可不能先打下头。你要是如果先打下头，
这个水打进去之后，你再打这个上头，好像里头就伤了不少油。嘛叫伤油呢？就底下要给你落下一块了，带一块的凿子你也掐不动，你也掐不利索。所以说必须先打它，把它这个上面打完了，再打的反面。反面是一个7×7的这么一个宽槽，这个反面是那么大的水，上面你看到吗？这是个撮子牙的小水，都是撮子牙的。你看到吗？这点活干的就比较好，是吧？正好这块木头有个伤，正好干水上就把它去了。木匠这东西，干活好像什么颠沛料，咱说嘛呢？咱说这意思，这个木匠哈，作为一个木匠，从这个木头开始建了这一堆的料，对吧？你在这一堆料里去找一个凳子，或者是你给人家干活，人家给你这几块料，对吧？要不是你自己家里干活，你自己家里料，你不管任何情况，木匠是必须要把这个料颠沛好的。颠沛料，你说怎么说呢？你看这块料，同样这块料啊，你看了吗？就是颠沛料这个东西，好像要拿我们师傅说这个学问很大，好像这个东西确实有点学问，而且你说不出的这种学问，我今儿都给大伙儿教出来。嘛意思呢？你比如说，你看这块料吗？这块料就有点小裂。当然了，这种风料你嘛使不耐，老料它就会有这种裂。你看出来这块料我用了有嘛方法吗？不管哪颗料都如此。你看怎么拿出任何一颗都行，看到吗？这块料上边基本来说没嘛毛病，甭看有这种还得点点。这块料坡在这儿，这个是上下坡的，看这线吗？是把这个东西要藏在底下，看出来了吗？这个东西好像你这个活，你比如说你写完了，这个在上头，你看这个道多顺呐，不好看呢。所以说你把这个道压在里头去，好像你把这凳子上面一摆这个凳子的时候，好像你还真看不见底下。但是你把它反过来照样看，但是你把这个好料选在上头。再说这个腿子，你看了吗？这个腿子呢，你不光把这腿怎么插的，看你不管它怎么弄，你看了吗？咱把它好歹打个对儿，就是看着吗？这是腿子。这种腿子一定要把好面选在外头。你看刚才我选这个吧，这就是不对，因为你把这个伤搁在外头。你仔细看我这活，这个活你当花线时候没当花线时候自己要有个，你看这里头，仔细看到了，这个东西是这样裂开的，这是里头，你看这里头，好像它就是不如外边木的好，看到吗？这是里头，因为这个茬还好点，必须要把这个破茬赶在里头。当然了，这个东西回来我拿刮板一刮，做出来你也看不出来嘛。但是因为它这料就那么厚，你要是如果再厚点，那你刮刮，那就不牵扯里外了。但是一定要找出基准面来，找出这个面来。你看，这就挺正常的一个活。这种线你画完了，这个东西是一辈子可以在里头的。你看出来了吗？这个东西，这个角，看到吗？奶角永远是在外边的。这个高角看到吗？这俩面都不算好，是搁在里头。意思就是这么意思。你作为一个木匠来说哈，你从下料到搭的料，把这料搭在这一起，哪个做腿哪个做嘛，你回来之后这种照眼画线的，这么这一套工序吧，木工这个工序是特别多。你必须要按着这个套路做，嘛叫套路？但是你不按套路做，你先把水开出来，你要有没有合适的凿子，你去打那眼儿，那就不合套。但是呢，你现在呢，如果说机器做，那就无所谓了。你现在什么9个的钻头啊，对吧？你9个、91、92，那它都有。你只要开了水了，它那钻头就有。咱这个东西是拿手拿凿的。这个凿的这个东西是个定尺的东西，你必须要跟凿的画对象。所以说呢，这个东西是个全套的活。你作为一个木匠，你从下料、打的料、刮料、结料、打蜡，就是这一块，你是传活、平活了，到门口一直到打蜡，好像应该是学个全活的木匠，在榫卯里学个全活的木匠，应该还是行的。如果说你就会打眼儿，没用。
你打眼等于跟废的一样，你不会开水，你还是写不在一起。意思呢，我今儿说的多，因为嘛，我拍了那么些视频了，这个东西你要是让我照眼儿，要咣，就是那么照，好像你要看我前面那50集视频，好像都是那么照，没有别的法，他不会这个东西，你那么使唤，那不可能了。意思就是都是那么照。我今儿给大伙说的意思，就是为了说，说完了呢，你不看我照眼儿也无所谓，我就照了，我把这个一半就照透了。你不看我照眼儿也无所谓的，因为前面那个视频里头，好像比如说的话拍50集的，好像得有48集照眼儿。意思呢，咱为了让大伙能学会了，对吧？能学会了，我今儿就讲点这个关于先不照眼儿，或者是先不开水。你说你叫我开着水，咔的开，你看着，你就不如看那前头那视频呢。我有一个视频是专门照眼的，专门开水，专门拉料的。你在这看这个照眼儿，好像意思就不大了。翻别的视频不就找出来了？今儿我讲的就这意思，对吧？好些我说的东西啊，应该是从我师傅那学来的，他那么教的我。好像呢，有人不少人店学这个，我就那么教给大家。好像这个东西，好像我说的，你比如说画这个虫子，或者画这个腿儿，有的地方说那些让我看不懂。看不懂的话，有的地方还真不怎么怨我。嘛意思呢？你没有基本功，对吧？你打眼你打不正，你别的活都没做过，你上来就去做那个四腿八叉凳子，好像你看不懂。我今儿说话说的有点大了，你就是正常。我做了3条腿的，你那个3条腿的这个活在那摆着，作为一个你想当木匠的。这个活在那摆着，应该你就明白了。为嘛呢？你要说这个线看到那么画，从这儿下线，从这收笔，好像没那个段子。木匠没有这行当，没有这段子，就是你一看这活哦，心里就明白了。到那时候，你就叫入了门了，并不是说你能学到了家，你就入了门，你知道，哎呦，一看这活肯定是那么做。再说说这个呢，你比如说做这个老活。这个老活啊，说这个活是个老的，这个活是个说多年，比如说什么清末明初的，人家会说我不懂，就是你把清末明初那个凳子给它拆了，它这个水啊也是一样的东西。嘛意思呢？清末明初那个东西好像做时候也是用这个凿子，也是用这斧子。你现在是也用这个凿子，你也用这斧子。当然了，你当初这个大板画的时候。是肯定是现在这个是机器的，这种板也许就是人工，为嘛呢？就是好像得个多少年了，对吧？你人工的你把它拉出来，机器的拉出来，好像在开量这块，好像就没有区别了。你说你拿这凿子凿，你拿那个锯拉，我不能说跟它一样，好像也没有太大的区别。有嘛区别？就是人家老了，人家出宝浆，你把这水打开。好像跟咱这个活是一模一样。100年前的人，他也是那么做活，也是拿那么个凿子。好像这个凿子，你说这个产流传了多少年了？你今儿你学了手工，你也是拿这凿子，你也是拿这斧子。比如说这个宽点，你拿斧子把它开去，拿耳朵刮一下，它大把就刮平了。好像我估计啊，我是猜测，我这才啊60来岁，他也是不拿斧子拿奔，一个道理。所以说手工这个东西啊，就是我讲的多，手工这个东西，好像这里的东西，如果说你学会了，说这个点儿啊，我拿手会凿，对吧？鞋子我拿手会凿，你拿手会凿了，如果说我也有点机器，给你个机器，你能使唤？嘛叫能使唤呢？哦，我知道这眼儿应该嘛样能教，嘛就能教。木匠所说的能教，就是没问题的活。你知道嘛样能教，你拿机器给它做成你脑子里想的那种能教的活，你就把机器用到位了，明白吗？如果说你花了，比如说花什么10万8万，你就花1个亿，你买了那个机器，咔嚓把这水做出来了，把这眼儿掏出来了，
你不会做活，你都不知道它正不正。所以说，好像1个亿，多大的数码机器对你也没有用。当然了，你全机器的，你做图纸的那个东西是家具厂的事儿，或者是比家具厂还高级的事儿，这是另说。咱说的是手工，手工你比如说你买了一个能开这个水开着眼的机器，你们能买的开着水开着眼的机器，完了之后你开出来之后一看，哟，跟我手工做那个正对心思，好像应该不就对了嘛，是吧？现在呢，咱呢，光白话也没有用，照眼呢，这个视频也照了不少了，咱照这俩，好不好？咱把这俩照一下，照完之后呢，我歇会儿喝口水呀，完了之后，咱再来别的，反正这种动作呀。这个动作呀，是完全可以坐这个凳子上，那么样要着。问题是什么呢？这种花镜啊，就这种镜子，看这么远正好，看到这哈它就费劲。它这个花的呢，它没办法。你要是把眼镜摘了啊，看这哈看着舒服极了。它远呢，所以说呢，咱也别讲太大的规矩，就什么呢？咱坐着着。我也做着着不着，开水我都加台前上，你猫腰这肚子费劲呐。所以说呢，我事先做好了，看到吗？这个东西是上这么烧的，这边是上这么烧的。所以说你下的着子就要是架的，八叉是这么收过来的。所以说，咱先着一点儿，这到时候看个意思。一到啊，你这个着子。必须跟着这个角度，如果你不跟着这个角度，好像你着出来它也很好不了。应该这东西它是坐在凳子上着比较舒服。这个眼绝对不能打浅，这眼如果打浅了，那面就会掉釉的。好像那阵干活，要是这么样着眼，还真的难说。现在呢，这样着呢，为嘛呢？它这个眼呢和这着的这个尺度正好。你说这就这。